今天要讲的是扣盘门竹。在古时候，有一个小孩，他一出生就双目失明，不知道世界长什么样子。说这一天他走在路上，遇到一群人，这群人正在聊天呢，说哎呦，今天天气真好，终于出太阳了，前几天都下雨。这个小孩好奇啊，他就问，哎，太阳长什么样子啊？这群人一回头，赶紧说，太阳长什么样子你也不知道，哎呦，你们就说说嘛，就比喻一下啊。这其中有一个人就跟他说，哎，这个太阳啊，它就长得跟就跟你们家的铜盘子一样，圆圆的，黄黄的，知道吗？哦，这孩子一回家跟家人说，哎，快把盘子拿过来，快把铜盘子拿过来给我摸摸看。这家人把铜盘拿给他，他摸呀，哎，果然圆圆的。哎，他还会响呢，原来太阳会响啊。这家人一听啊，谁跟你讲太阳会响啊？就外面的人说的啊，他们说啊，那个铜盘子就跟太阳一样，你看我一敲它还会响呢。这时候从屋外传来了一阵钟声，哎，这是不是太阳在响啊？哎呦，宝贝儿，太阳不会响，太阳只会发光发热。哦，那太阳发光发热长什么样子啊？哎，就，对了，就跟蜡烛一样，你把蜡烛点着之后，它能照亮屋里，太阳能照亮全世界。哦，那蜡烛长什么样子啊？这家人拿了一根蜡烛给他，他拿过来一摸，啊，原来太阳长这样，长长的。这家人一听，这讲不清楚，哎，算了，就这样啊。是，过了几天，孩子走在路上，听到有人在吹笛子，吹得非常悦耳。他走上前去，哎，你在吹什么呀？这人说，我在吹笛子。哦，是啊，那可不可以借我摸摸看？哦，好。这吹笛人把笛子拿给他，他拿过来一摸，哎，这不就是太阳吗？他们还跟我说太阳不会响呢，你一吹它就响了，还响得很悦耳呢。他还是不知道太阳长什么样子。这则寓言故事留下了这句扣盘门竹，扣就是敲，门就是摸。扣盘门竹从字面上的意思是指敲盘子摸蜡烛，可是它深层的意思呢，是说对事物了解不够深刻，非常的片面，难以得到真知。